中文最不缺的就是浪漫。我们相思时不说相思，只说天上的月亮，南方的红豆。我们难过时不说难过，只说梧桐和细雨，晨雾和蝉鸣。我们倾慕时不说倾慕，只说南风或西洲，山木和芷兰。载人飞船叫神舟，探月工程叫嫦娥，月球车叫玉兔，火星车叫祝融，空间站叫天宫。华裔宝贝，这就是独属于中国人的浪漫。